OK，嗨，大家好，李老师。OK，所以呢，我们这个 video 继续讨论5.3 covalent bond 这里是什么钻石啦？我们知道钻石是很硬的啊，非常硬的，所以 that's why 要送女孩子呢，要送钻石，代表你对她的爱情是很坚固啊，很坚固啦。OK，其实呢，那个 diamond 呢，钻石呢，也是 covalent bond 来的啊，也是 covalent bond 来的，等下我们后面会讨论到了哈。OK，为什么它僵硬？OK，我们看一下到底是什么是 covalent bond，这个钻石丢掉它啦啊。OK，covalent bond 呢，它是 form when non-metal atom，所以你要知道啊，covalent bond 里面呢，你是不会看到一二三的，不会看到这三个号码的，当然八也不会看到啦，它已经 stable 了哈。所以呢，covalent bond 里面呢，你会看到的是四五六七啊，然后呢是 non-metal 来的，属于是 non-metal 来的。OK，this non-metal will share electrons to achieve the stable octet or duplet electron arrangement。OK，example。Chlorine、oxygen，然后 carbon，这些都是 non-metal。为什么？因为后面四五六七啊，可以啊。所以你发现这里呢，你不看到一二三的，你不会看一二三的啊。OK，所以我们有几个字眼，我们是需要知道的。For covalent bond 呢，第一个是你的 need，OK，然后另外一个字是 contribute。OK，然后当然 share 这个字也是很重要的啊，因为 covalent bond 呢就是拿来 share electron 的。OK，这里有一个很重要的一个 concept，来拿出你的纸来写一下。OK，electron arrangement 2.8.77，所以 how many number of electron 你的七，所以我们知道我们需要的是八粒，所以它需要多一粒啊。OK，所以呢，当它需要多一粒的时候呢，它本身也会，sorry。也会 contribute 一粒 for sharing 啊，你要知道啊，所以七粒它本身，OK，这样啊，老师比一比手指啊，来，你们这里这个小格子可能不是很清楚啦，七粒它需要一粒，它自己会 contribute 多一粒啊，所以你外面 OK，底下你叫老师你比一比啦，OK，来我们看一下这个六粒 six，所以呢，how many electron needed two electron。它需要两粒，所以它会 contribute 两粒啊，所以两粒它会捐出去了。我们讲啊，所以外面还剩下四粒，所以它会 contribute 两粒。OK，非常简单，2.44，所以它还需要它 needs how many electron？Four more electron，还需要多四粒。OK，加起来八啦，我们要八，所以呢 four。So the number of electron contribute 也是一样，也是 four 啦，所以这两个号码是一样的啊。OK，所以这个 concept 很重要啊。等下我们要写 essay 的时候呢，这个会用到的。OK，我大概带过，然后我们再看一个 video 啦。There are three type of covalent bond，有三种 covalent bond。第一个我们叫 single covalent bond，就是呢，它这个只是one pair of electron is share 啊，只是 share a pair of electron 啊。我们也可以画成这个 Lewis structure，画成这样子，或者是这样子一条横罢了。One pair of electron 啊，share。OK，example chlorine, hydrogen, water, ammonia, NH3 啊。OK，然后另外一个呢叫做 double covalent bond，double bond 啊，它就两个 example 吧，很容易啦。我们看我们的鼻子洞有两个，对不对啊？什么空气进来？氧气进去，oxygen。什么空气出去呢？从鼻子洞里面出去，carbon dioxide 啊。所以为什么我们鼻子洞有两粒？因为啊，它是 double bond，啊，它是 double bond 啊，所以我们鼻孔有两粒啦，鼻孔有两粒啊，OK，所以呢，你会放到啊，你会看线呢是这样子画，它会有two pair of electron to be share，等下我们下面再解释啦，我这个大概一个很concept，一个很 general 的跟你们讲一下先啊，double bond 就是有 two pair，然后它可以这样子画 Lewis structure，它也可以这样子等于这样子 double bond 啊代表啦。OK，最后呢叫做 triple bond，就一个 example，我们学就是 nitrogen base 它了啊，所以 nitrogen 它会 three pair of electron，你会发现 three pair of electron，然后它可以这样子写，然后它也这样子 Adidas 三横啊。
OK，这样子画这个图画呢，等下我下面再解释啊，下面再解释。OK，这里我拿其中一个 example 啦，我拿 oxygen 的 example 啊，来大概讲一下到底我们要讲写的 essay question。Before that，我们看一个video 先啦，好不好？Textbook 里面的 video。来。Bye.
我都不用解释了，这样子啊，刚才那个 video 就很好解释啊，很好说完全部东西了啊。OK，所以我看你们都很清楚了这个。OK，我们看一下，如果在考试的时候呢，我们要怎样子写啦啊，他的那个essay question 啊。OK，so example，他要你写那个 the formation of oxygen O2，他要你问你啊，为什么怎样 form 那个 covalent bond of oxygen？所以你第一个你要写。The electron arrangement of oxygen atom is 一定要有 atom 这个字啊，2.6。然后呢，六啊，你要写啊，oxygen atom needs 啊，这个字很重要。Two electron to achieve stable octet electron arrangement 啊，OK，so each oxygen atom will contribute，所以 covalent bond 的字眼呢是 needs 还有 contribute 啦。OK，所以它需要六，它需要两粒，所以它会 contribute 两粒 to be share。好，so finally, two oxygen atom will share two pair of electron to form a double bond. OK，so covalent compound O2 is formed，大概是这样子啦。OK，这个图画要在这里教比较难啊。OK。老师尝试啊，看在 video 给我教，如果教不明白，你们在那个班上再叫老师教一教啦啊。OK，所以我们知道呢，oxygen 的 proton number 是8，所以它的 electron arrangement 呢就是2.6。Sorry，对，尽量啊，2.6啊。所以呢，当我们要画的时候呢，OK，我们知道它会形成的，我们要知道 formula 先啊，所以我们知道它会形成的 formula 是 oxygen 是 O2 啦，O2。OK，所以我们画的时候，我们知道它会有两个 shell，OK，所以我们大概是oxygen label 先，然后涂回那个 shell。哇，好难啊 ！OK，所以我们会有两个 shell，我们的这个是 nucleus 啦，这个一个圈，两个圈，哇，漂亮啊！然后这个也是一样，oxygen label 中间啊，哇，不容易不容易，OK，一个圈，两个圈，哇，哎呀，咋了咋了，OK，可以了，尽量了啊，我真难看，擦掉这个一个圈比较难看啊，这个也擦掉，看擦得到，这样擦，哎呦，它是这样子，哎呦，糟糕糟糕糟糕，啊，不急了，勉强勉强了啊。OK，老师尽量画好一点啦、啊，这个是老师尽量做的。OK，所以现在2.6啊，我们先放2.6先。所以呢，这个是老师用蓝色啦。OK，所以呢，现在是我们从这里2.6。OK，这里六的时候呢，来拿出你们的手指来六。所以你要知道它是需要 contribute。它需要两粒 needs two electron，so it will contribute two 啊，所以它会 contribute 两个。你发现你的手指 contribute 两个过，你发现你手指还剩下四个，代表什么呢？这两个去哪里？然后这四个又是放在哪里呢？它是在这里的啊，那四个就在外面，一、二、三、四。然后另外两个你 contribute 的了啊，你就要放进去这个位置的，好像请按这样子给你放钱了。想象到吗？你当时那个字给你放钱的地方啦，你 contribute 东西，你就要放进里面啊，这样子啦。OK，so same happen to the right hand side，所以我老师用红笔一下
所以也是一样，2.6 啊，所以它是2.6，也是一样拿出六个手指，所以它需要两粒，它会 contribute 两个，所以后面外面剩下四个，1、2、3、4啊，contribute 两个吗？画在哪里啊？画在这里啊，可以吗？做到吗？就会形成你们module 里面那本，你 module 里面的那个图画了。OK，就形成这个图画了啊！不明白再问学校老师了哈。OK，然后老师再教多一个，就OK，然后老师教一个怎样讲话了哈。OK，另外一个就是covalent compound involve two different element 的，比如说 carbon 跟 oxygen 结婚变成 CO2。等下我们下面会学了哈，它的怎样 predict 它的怎样写它的 formula 啊，我们等下面会再学啊。OK，我们先看一下怎样子拿十分。第一。Electron arrangement of carbon atom，记得一定要写 atom，is 2.4。我们一个个讲啦，先讲 C 先，然后 follow by oxygen。OK，carbon atom needs 啊，又是这个字啦，needs 4 electron，so 2.4，它还需要四个 electron to achieve stable octet electron arrangement。OK，so 当它 needs 4 electron，它会 contribute 4 electron as well，OK，to be share。啊，这里搞定了，三分很容易拿。然后另外三分就是我们讲 oxygen 啦，electron arrangement of oxygen atom is 2.68 啊，所以是2.6。六 needs how many？两粒，所以 oxygen atom needs two electron to achieve stable octet electron arrangement。然后呢，它同时间呢，它会 contribute。啊，它 needs 两个 electron，它也会 contribute 两个 electron to be share。然后你画这个图画出来，你就会写第七个句子的啦，就是 one atom carbon will share four pair of electron 啊，with two oxygen atom to form two double covalent bond 啊。你画图画出来，你就可以写。或者如果你不要写这个呢，也不用紧了，你可以讲是说 one carbon atom share electron with two oxygen atom 这样子就可以了的啦啊，这个 four pair five pair double 这些你不会讲，不用紧了。图画里面我们会 infer 那个分数的。然后 finally covalent compound CO2 is formed。OK，来我们学一下怎样子画这个 C 一粒 O 两粒啦啊。OK，首先我们要 predict 它的 formula 先啊，所以我们知道是。OK，这样 predict formula 呢？下面会再有一点练习。给、okay, 我老师这里教了先，所以 C 嘛，哦，我们知道它是2.4，所以它需要多四粒。OK，不要，sorry，不要放这里啦。所以呢，它还需要多四粒啦。然后 oxygen 我们知道是2.6，然后它还需要多两个，所以交换介质一样的方法啦哈，交换介质。所以四带过来，所以它就十这个换给它，这个换给它了哈。C 二，然后 O 四，然后二四割掉它，所以 CO 啊，所以二氧化碳 CO2 是这样子来的哦，CO2 这样子。所以当你有了那个 formula 的时候呢，你就可以画那个图画了。所以你要画的是一个 C，然后两个 O，所以 idea 是这样子啊。所以你要画的是一个 C，然后旁边两个 O。OK，老师 pause 一下，等下老师画一下先，给你们看老师讲话也好啊。Nucleus 画了，然后全部都有两个 shell 罢了啊，两个 shell，所以有两个圈了，所以一个圈，两个圈，OK，完美。对 okay，这个也是oxygen 有二点有两个 shell 了啊，两个个没啊。哇，完美，OK，很好啊，OK，我们先写 carbon 的先啊，用蓝笔啦。OK，我们看一下 carbon 是2.4啊，所以2.4，你看啊，2.4，OK，拿出你手指来，你会发现呢，是它还 needs how many electron? Four electron，so it will contribute four electron 啊，你会发现呢，全部已经 contribute 出去了。完全外面是没有了的啊，所以那四个你放在哪里呢？
啊，你一定要公平分配啦，所以你不能全部四个都放在这边啊，哦，不能，你这边就空了咯，哦，所以你要怎样放？啊，没错，你一定要公平的，有两个人你就这个给两个，这个给两个啊，很好，就是这样啦。啊，所以呢，carbon 的2.4就完成了，2.4就完成了。OK，我们现在看 oxygen 的，OK，oxygen 是什么？2.6啊，所以我们先画2，OK，手指处6，所以呢，它还 needs 2 electron，所以它会 contribute 两个，看啊，看手指 contribute 两个，老师来做一下，啊，所以它外面剩下多少个？四个，还有四个啊，所以它这里还有四个，看到老师手指啊，说剩下四个，1、2、3、4，随便哪里画都可以啊。然后这两个跑去哪里呢？没错，卷了进去啊，就是这样子了。开始做到了，对不对？不仅在学校，你们再练习一下了啊。给、OK, 这个也是一样，2.8，所以2.6，2.1、2、3、4啊。然后它四个在外面罢了，两个卷了进去，所以两个卷了进去啊，这样子。OK，所以这个就是它答案了。如果他叫你画 Lewis structure，更简单啊，就是一个 C 两 pair 就一二 O，然后这个一二 O 啊，很少了，这个太容易了啊。如果 Lewis structure 应该很少叫你画的，可以吗？啊，所以就是这样子图这样子来的啦啊。给、OK, 大概你可以用 dot，可以用 x 啊，可以用 x 啊。OK，所以也是一样的，很重要的就是before 我们画图画的时候呢，我们需要知道它的 formula 先，这样我们才可以知道到底要画多少粒 y，要画多少粒 x。OK，所以一样的，我们现在先学怎样 predict 它的 formula。OK，它会有很多情况，所以第一个情况可能它会给你 proton number 7是2.5，然后一是一啦。OK，然后过呢 y 啊2.5，它还需要多少个？三个，所以三啊三，OK，然后 x 呢？x 它需要多一个啊，duplet 啦，duplet 啦，OK，过后呢交换介质，sub，所以 final answer y x 三，可以吗？交换介质啊，三给老婆，这个给老婆，OK，你会发现我在 covalent 这里我没有写 positive 跟 negative ion 啊，因为记得 covalent bond 呢它是没有 form positive 跟 negative ion 的啊，OK，所以来我们看一下哦，这个已经给了你 electron arrangement 很简单，所以它是2.4 needs 4 electron，OK，2.8.7，所以它 needs one electron needs one more electron，so final answer 交换介质 y x 4啊，OK，这里还有两个，老师 stop 一下，你们自己做一下，等一下 show 答案给你们看。来，自己做一下。好了，这个就是答案。你做对了吗？如果做啊、做不对，跟你的学校老师讨论一下啦啊，为什么？OK。然后最后呢啊，我们要选对啊，要选正确。这时候 choose two element to form covalent compound，所以我们要选两个 element，它会 form covalent compound 的。OK，proton number、nucleon number，我们要用哪一个 number？我们要用 proton number。啊，OK，他给你六，你先写一下啦，2.4，OK，17，2.8.7，然后11，2.8.1，OK，好了，所以你要选谁跟谁结婚会成为 covalent compound 呢？啊，答案是什么？啊，答案是 atom P。Non-matter 和 non-matter 啊，所以还有 atom Q 啊，OK，form covalent compound，OK，可以吗？为什么？因为 E 呢是 matter 啊，记得 matter 没有在 covalent compound 里面的啊，covalent compound 是 non-matter 跟 non-matter，所以四五六七罢了啊，记得。OK，好了，来，test yourself，可以拿出簿子，
拿出你们的簿子来，来试试做一下。老师停一下这个 video，然后我们再检查答案。OK，来检查一下答案。哇，这个这样长了，写作啊。OK，这个可以跟回老师的 notes 上边啦，来写作文啦啊。OK，来检查一下答案。可以不需要画这个，直接就画这个图就可以了，这个不需要啦。嗯，好，这当然了，这个就可以了，够了。OK，可以自己看一下啦啊。可能不，有时候可能没有时间啊。我们做练习簿里面练习，可能更快了哈。好了，covalent compound 大概是这样。可能还画图画那边还可能比较不是很强啦。不过毕竟老师在班上再解释一下，你们就比较清楚的啦。OK，thank you，拜拜。